欢迎回来，就来看看目前还在战场的这个俄乌战事啊，持续的在进行中。乌东地区呢，有一栋公寓呢，日前遭到了俄罗斯的飞弹袭击，造成了至少30个人确认身亡，20多人下落不明。而乌克兰的国防部呢，更是发布了一张照片，你看到这张照片上面，这个是在推文上面哈，有一名幸存的乌克兰女子瘫坐在瓦砾当中，引起了国际的震撼。而且这个推文上面特别强调说，这名幸存的女子呢，是躲在了浴室。才幸免于飞弹的攻击，奇迹似的生还下来。好，那随着这个战事持续的进行，大家很想问的是，到底这场战争还要打多久才会停火，至少达到初步的停火？这个土耳其总统埃尔多的外交顾问卡林呢，在日前表示说，俄乌要达成全面和平协议，恐怕没希望了哈，将会改为推动局部的停火以及小规模的局部降温。那现在，全面和平协议看来是无望啊，土耳其想推这个局部停火，怎么看这样的提议呢，将军？这个问题刚刚也提到，就是集体防卫的问题嘛，哈。你说是俄罗斯是在跟乌克兰单独打吗？不会吧，俄罗斯它是跟北约加上美国整个在打。那现在问题情况是怎么停止？怎么停止？我们大家谁说的也不算，谁可以预测到什么时候停止？但是在战争行为上面停止大概几个状况吧。第一个打不动了，你打不动，我打不动，军力相当，打不动了，对不对？第二个就是后勤补给跟不上吧，暂时的停火，延续未来的战争发生嘛。第三个大概我想伤亡过大吧，对不对？两边伤亡过大，必须要停火。那你说会停在哪里？乌东、乌南哪里？谁也说不算，这个很难讲。但是我觉得昨天季新吉讲的，季新吉参加那个应该是世界经济论坛吧，昨天讲的哈，他讲的是这个情况下，西方啊，包括美国、北约，应该更支持乌克兰，把俄罗斯赶出他们的国家。因为一个很重要的概念，如果允许一个国家大国用他的武力去征服另外一个国家，那个世界上的规则就破坏光了，不得了，可以用武力达成这样子，那怎么可以啊？所以我个人觉得，假如说你要问这个事情的话，我觉得就是一个决心，我决心要捍卫我的国家，然后我要备战，备战让你没有办法起战，达到嚇阻的作用，才能停止战争。您刚刚提到三个要素，一个打不动，一个是补给严重缺乏，还有就是伤亡过大。目前您看的俄乌战争有符合这些要素其中一个，还是说要全部符现在大家都在盯呢、啊。你知道俄罗斯损失也很惨重啊，它整个损失很惨重。乌克兰当然是因为源自于西方世界的武器装备，甚至英国他们更重型的武器都要进来了。那俄军想办法一定会更严重的伤亡嘛。是。那乌克兰他有得到什么？他得到的是美军的情报啊，或是北约的情报，给他一个精准的打击点啊。所以你说什么时候停止？停止是政治啊，不是军事。是，什么时候停止是政治决定。核子武器，对，核子武器不过也那已是。经是最后一步了，对不未必。对？未必哈。不过您刚刚提到说看谁撑得久哈，委员，我进一步请教你啊，这个在撑的其中一方哈，就是俄罗斯的总统普丁呢，在15号接受这个俄罗斯的媒体专访的时候，他表示说呢，他很乐观哈，他是看到，他说俄罗斯的经济情况是很稳定的，不止比对手们预测的还要好得多，也比俄罗斯自己所预测的还要好。普丁更是预测说呢，俄罗斯2023就今年 Q1 第一季的通膨率将会从11.9%大幅回落到5%左右。他更表示说呢，工业生产、农业还有建筑业将会有所成长。所以你看到这个 Reuters 这个他们下的标题啊，是引用了普丁，他说这个going well 很好啊，在这个而且是包括现在对整体的结果他是非常的满意的哈，但是外界就会很好奇的，从目前一些客观的数据所看来，真的是如此的吗？那如果不是的话，普京到底为什么有这样的信心呢？当然得这样说吗？我如果世界经济进入衰退，那俄罗斯的能源的收益一定会减少啊。所以他目前撑住他经济的，我坦白讲，跟中国大陆有很大的关系啦，还有能源的价格啊。比如说去年，中俄的贸易是1904亿美元，
前年是1400亿，就平白多出500亿美元嘛。那还有这个欧洲、美国还有日韩退出的那个企业的缺口，嗯，那现在很多中国要进去接啊。所以坦白讲，中国在这边的意愿会帮他很大的忙啊。嗯，所以为什么你刚刚提到布林肯要提俄乌战争？就觉得说你是不要帮他那么多啊，嗯，可是我看不出来中国不帮他的理由了，嗯，因为背靠背嘛，嗯，威权投资。那另外一个就是能源价格了，能源价格如果全世界都是慢慢进入，尤其是欧美了，那俄罗斯当然有个运气不错了，因为今年亚洲还不错，是，所以他也可以卖中国、卖印度啊，嗯，那还是会有相当的总是找得到买主的，可是价格一定比去年差了，嗯。一定会比较差了，但是就像刚才将军讲的那个逻辑哈，就是说看谁撑得久，那所以这个撑得久的要素，现在对俄罗斯来讲就是取决于中国大陆。我跟你讲啊，乌克兰根本没有办法跟俄罗斯比了。嗯，乌克兰人口是4000万，他已经跑掉了1/3，他现在在国内的人口只剩下2000多万人，俄罗斯的人口是1亿3000万、欸、是，他现在要征兵，增加50万人，增加到150万。你乌克兰怎么征兵啊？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光是这个时间要拖长啊，那是因为现在美国刚给他450亿嘛，那你以后怎么撑？嗯，如果不是美国撑住你，嗯，哦，这450亿里面有62%是军，对，军援呢、啊，是军援，对，所以乌克兰当然还可以撑一阵啊，嗯，尤其是欧洲各国都给你装甲车，可是你不要忘了，他没有飞机啊，对，所以现在关键就是在，就是讲说拖嘛，所以就看时间啊。那到底能够给多久？现在俄乌战争已经变成一个新现实哈、嗯，就会一直存在那里。大家大概都希望它一直存在吧，不存在不行啊，没错了。事实上，现实上变成这样了。是，但是中国在俄乌战争上面，当然义无反顾的支持俄罗斯，当然有他没选择中的选择，只能这样。嗯、但是继续下去了，确实是一个泥淖。嗯，但是对台湾，印度也一直没有错，没有错，一样的道理。所以说，应要处理这件事的话。对台湾而言呢、啊，回到台湾，现在中国还对日本、台湾甚至琉球等等有南海，东海、南海有一些威胁或有一些行动的话，不好意思，俄乌战争如果结束，俄罗斯真的崛起，要不好意思，对中国又是一个新的威胁。第二次世界大战，德国跟俄罗斯之间本来是签订互不侵犯条约的，1941年。旧苏联不是俄罗斯，旧苏联撕毁互不侵犯条约，打了德国，当然结果上，旧苏联死了1700万到1800万人。是，另外说，另外俄罗斯本来也跟日本签了互不侵犯条约，1945年的最后的最后，坦克车开进满洲国、啊，嗯，如果没有那个故事，没有今天的习近平，好不好？嗯，所以也就是说，毛主席也讲过这样的话。战略上我们藐视所有的敌人，战术上我们要重视所有的敌人。嗯，不好意思，如果真的俄罗斯又起来，国界线，对中国来讲也是国界线那么长、嗯，对中国才是大大的威胁。是啊，所以俄乌战争持续下去对中国有利吧？但是所以美国跟中国都不希望它完全结束。没错，不能结束，不能结束。结论就是如此。而且那个不是大国跟大国之间的战争，继续拖下去，那个不叫战争嘛？在 Pax Americana， 在战后体制里面，那个不叫战争，还没打就知道谁会赢的战争，哪叫战争？对，第二次世界大战跟第一次世界大战没有到最后一天，没人知道谁赢谁输啊。所以说2022年这个俄乌战争是世界上最大一个变数，延续到今年2023，仍然是世界局势影响的一个最大变数。当然。那其实刚刚将军有提到说，世界经济论坛啊，这个礼拜我们知道他在这个瑞士达沃斯登场。那今年谈论的重点哈、啊，就是围绕在地缘经济风险哈、啊，当然也是因为俄乌战争的关系，大家特别的关注，特别就是俄罗斯这个发动的这个军事行动哈、啊，出兵乌克兰之后，全球对能源安全的关注。那或者是呢说在美国围堵中国的尖端科技的行动当中，虽然看到现在西方国家祭出了制裁，但是像委员刚刚所说的，俄罗斯还是找得到买家，它的石油还是有出口哈，包括像刚刚提到像中国大陆、印度、土耳其其实都是买家。陈老师您怎么看，就是说
北京现在在2023年，当然对于俄罗斯出口的能源一样是按照它既有的步调照样开绿的。特别是欧洲的话，德国跟意大利，对俄罗斯的能源的需求非常大，英国相对的小，日本几乎大概10%左右。那美国当然是能源的 出口国，所以没有影响。所以 G7 里面，这个各位看到，现在感觉到 德国的位置超级的暧昧，也是因为这个原因。德国、意大利超级的暧昧。法国的话，因为有高度的核能电厂，所以相对上比意大利跟德国要自由很多。那所以整个讲起来的话，意大利、法国不说的话，现在是德国、俄罗斯、中国的。明显的跟不明显的联合，另外日本、加拿大、美国、纽西兰、澳洲，加上日本讲了嘛，加上英国，这个已经不是什么东亚或欧洲的问题了。Yes， 全球变，特别是欧。走进疫情与战争的双重挑战，走进美中台三方的政经博弈，走进地缘政治中的战略棋局。寰宇全世界2023再升级，每周一到周六晚间9点，带您走进全世界。